嘿，大家伙儿早喽！5月6号星期一，假期结束了，新的一周。这边他们放的日本节日的假，今天是最后一天，今天菜市场还是休息的。今天稍微跑快点。小伙伴们说晨跑累是累，你看我起来不吃不喝出来跑，这个配速就挺累了，真的。今天是第一个训练日，还是继续预告啊。8号跑完跑团强度课，就下午就出发去欧洲了。20号回来，我之前记错了，所以9号是不更新的，如果不出意外的话。然后之后就看时间，我会尽量，因为毕竟不像外出参赛。你看去波士顿跑马拉松的时候，有的时候1天2更，因为没事儿干。这次主要是想玩一玩。今天聊点什么呢？这两天我看好多评论，我发现已经1年多没跟大家聊一些相对刺耳的真心关于马拉松的实话。有好多新关注的小伙伴们，跟大家分享我的不成熟的观点，有可能和我去年前年分享的时候有一些区别，但是应该不会太大。一会儿咱们再聊。怎么样，小伙伴们？田中先生厉不厉害？马上就10公里，大概42分多钟，加上起跑前2公里慢一些，然后后10公里我们调整2公里，聊聊天，然后再加速。第一个事实就是，像你练到我现在的成绩，我是正常就训练的时候正常吃饭，跟平常一样。晚餐是我就不主动吃碳水了，然后早上空腹出来，基本上前10公里就是这个状态。如果我前10公里慢一点，后边再冲，可能绝对速度能比现在稍微高一点点，也就这样了。像如果课表是跑间歇或者变速，我也还是这样跑。如果是跑阈值，那我就得早上起来吃一口东西再出来，大概100千卡热量的碳水。所以我之前分享赛前的就是碳水超补或者怎么样，大家真的不妨可以试一试。你在同样体感下速度不一样，这第一个事实。第二个事实是，有一个小伙伴认真回了我的视频的评论，说了好多。
他的观点是认为我说，如果您的马拉松平均配速还在5分以外，那到后程多半或者几乎100%是会掉速的。他说不对，他说，那是多半是因为前面拼得太狠了，要把马拉松当成一个 party， 到后边还特别开心快乐。您说的没错，咱俩说的不是一个事儿，兄弟。那我要是溜达21公里，再跑20公里，我后边那21公里没准还 PB 呢。就像前两天我跑京都43公里，我跑完什么事都没有，我们还在京都逛街呢。无非就是水分损失的多点，然后暴晒。您说周围小伙伴焦虑，多半是因为这个。对呀，因为你想，我想要马拉松跑进3小时，那我就得稳定住4分15、4分16的平均配速，对吧？实际比赛中可能是4分14。我要是想跑进2小时40，那我就得稳定住，实际上可能要3分45以内的平均配速。稳不住成绩就达不到。如果我给自己定的成绩的目标是基本合理的，就是拼一拼有机会的话，那显然是你就是要全力以赴啊。而且真的不会有人带引号的傻到全马前半程就全力以赴冲刺吧？不可能吧？是个正常思维的人都会有保留，就是稳住他的目标配速。或者呢，到半程的时候，假设我想跑进2小时40，我到半程的时候把时间控制在1小时19分30，最多也就这样了。我那个意思是，如果您现在只能跑5分以外的配速，您想跑出一个符合您水平的马拉松，不掉速是不可能的。我唯二的不掉速的马拉松，一个是去年的东京马拉松，就是体力上可以不掉速。为什么能不掉速呢？因为我就跑了2小时47，我比我的最好成绩慢了将近6分钟，那我肯定游刃有余啊。但是2小时47对我来说不行了，对吗？那场就是为了体验第一次比赛拍摄，还有没打算冲成绩。还有一场就是那年的副中心2小时44，就是我得第9名那次。小伙伴说那不对啊，那成绩不是 PB 吗？但是我可以负责任的跟大家说，那个时候是我最有机会冲击240的时候，真的年轻。然后你看我那场的视频，我的置顶视频在 B 站时他，在别的平台你搜一下。不，同样的衣服，我那天跟家属看，跟现在的体态就是不一样。虽然没有现在跑得好看，那场我觉得我的真实能力可以跑到2小时42，所以我后边才游刃有余。我后边真的不累，不骗大家。我停完表，你们看我一过终点就站那儿了，是因为那时候用 Stride， 那特麻烦，因为你靠触摸屏去停表来不及，我就设置成停下来它就停表，所以得赶紧站定了。之后我就往前可以跑了。哎呦大妈！所以第二个事实是，马拉松真的不存在前慢后快。如果前慢后快，或者说你负分割特别明显，那就说明你没有跑出你的最好的成绩。我那年跑纽约也是前慢后快，快了特多。但是我精神保守啊，那场我起跑前想的是330，结果跑了302。就是我为什么愿意跟大家分享跑步的事儿呢？是因为我觉得我经历过的不少了，
跟大家分享一些各位可能有的人还没经历过的东西。有的时候耳听确实不一定为实，需要眼见。但是好些小伙伴没有这个精力和时间，那听我分享分享呗。就像这个稍微有点跑题，但是我可以跟大家分享，我第一次去跑纽约马拉松，去美国。啊，不是，第一次是跑芝加哥马拉松。那个桑去美国，我小时候爱睡懒觉，我其实是个特爱晚睡晚起的人，早上老起不来上学。那时候看电视，我就问爸妈，我说电视里美国的小孩为什么都8点才上学呢？然后他们说美国人懒，早上起不来。然后我就后来去了芝加哥和纽约，我发现，我感觉啊，如果说城市里不算24小时的店的话，卖早餐的餐厅开得最早的，我去过的地方可能就是美国了。就早早的早餐店里就坐满了人，就要上班的，要工作的，就哪儿都有懒惰的和勤快的。对吧？都说日本人很勤劳，很勤劳，但是来这边旅行过的小伙伴就知道，商场最早10点开门，像新斋桥，像那些专卖店，比方说 Essex 什么的，11点才开门，然后餐厅下午还休息呢。马拉松是个吃苦的事儿。第3个事实就是，马拉松跟跑步不一样。还是刚才那位小伙伴说的，你把马拉松当个 party， 你那是锻炼；我把马拉松当成比赛，我说的是训练。我分享的这些经验都是给要训练的小伙伴们听的。锻炼确实比训练快乐得多。如果锻炼着，碰巧又出个好成绩，那就更幸福了。就像我那年跑纽约的时候就是这状态，我幸福的不得了。但是您相信我，只要您是那种有点上进心的性格，一旦这层窗户纸捅破了，您就得迎来1、2年的带引号的不幸。因为你训练就会着魔，比赛就会焦虑，人之常情。有的人调整的快，有的人调整的慢。我属于调整的慢的，所以我老跟小伙伴们说，时不时回头看看，无论是训练还是饮食，因为这几年在训练上和饮食上我过得太辛苦。我知道好些事儿无法避免，但是不想让这么多人都这么辛苦，真的挺难的。那时候在新加坡训练，早上跑完步特别热，然后进电梯回家，电梯不锈钢那种墙壁是可以照到自己的影子的。我实在扛不住，我每次在电梯里指着那个跟自己说，我说你想要什么你想要什么。就像晚上饿极了还得不能吃要睡觉的时候，也是坐在镜子前不停的这么问自己。最后一个事实也跟这个有关系，就是我承认天赋不同，但是绝大多数时候马拉松是1分耕耘1分收获。就像那天在大阪城也碰见一位华人老哥，问我每天跑多少，我说跑多少，他不敢相信。然后有一次强度课跟我们跑，到1/3的时候，老哥就不行了。后来我就跟他说，我说您看，
如果你要跟我一样行，那这个世界得多不公平啊！那不可能啊！我们生活中现在这个世界绝大多数时候是不公平的，但是马拉松和跑步真的是特别公平。说句不好听的，您说您练那种对抗类的、球类的项目，那个都不一定公平，或者很不公平，不一定付出就有回报。但是马拉松真的只要付出就有回报，所以大家就放轻松。无论你怎么跑，跑了就比不跑强。13公里了，行，咱们训练后再聊啊，加油干！哎，5月6号星期一清晨7点14，第一个训练日训练结束，一个半程马拉松，1小时29分16，平均配速4分14，最快1公里3分46，平均心率160，功率234，累计爬升了70多米，步频202，步幅1.16米，消耗1143千卡。差不多，这就是我。你看，我从昨天晚上到现在没有吃碳水，早上起来没吃饭，起来就出去晨跑，差不多就是一个您全马破3的配速。您要是想全马破3，基本上想稳妥一点的话，就得这个配速。半马的时候你看1小时29，然后全马的时候才有可能3小时。你要半马的时候是1小时30分30或者40，并且体感不轻松，那就要做破不了的准备。我这几次想冲击240也是，半马的时候最好的一次是119 3几，像之前失败的那几次都是1小时20分10几秒。那么今天又跟大家聊一聊，我基本上聊过2、3次这种，但是我看这种视频看的人挺多的，就是因为好些东西其实很多人不说，因为考虑到可能不是那么正能量，是不是？但是世界就是由好坏组成的，世界就是由各种元素组成的，它不是一个非黑即白的东西，对吧？马拉松也是这样，锻炼跟训练是非常不一样的。小伙伴问这缠的是什么？这就是一魔术头巾，擦汗的。夏天的时候，应该都进入夏训了，对吧？已经算是夏天了。热的地方的小伙伴可能白天都30多度了。这个月努力吧，虽然这个月有旅行的安排，但是我也会努力尽可能的多跑。夏训就是冬练3-9，夏练3伏，磨练的是这儿。就像我刚才说的第一个大实话，就是很多人其实在马拉松赛场上不一定真的能发挥出自己身体的全部，因为你平常真的没有吃那么多苦，包括我在内，赛场上稍微苦一点的时候可能就不行了。我们一起加油干，好吗？那就这么着，最后还是祝大家能努力生活，健康平安，咱们明儿再见。